这是一只阴晴不定的柴犬，前1分钟还让主人随便撩，下一秒就突然跑回窝里，用冷漠的眼神注视着主人。女主人想要靠近，它就会狂吠，甚至摇尾巴自残。女主人整理窗帘，它会呲着牙做出攻击的动作，还咬着窗帘宣示主权，但是下一秒又突然安静下来，任由女主人抚摸它的头。但是这狗也温顺不了几分钟，女主人去衣帽间拿衣服，它追过去就是一顿狂吠，不准主人动屋里的任何东西。女主人感觉狗狗的身体里住着2个灵魂，随时都可能切换，这让她感到很不安，因为家里还有个刚出生的宝宝。狗狗的叫声就像立体环绕声一样回荡在屋里，把宝宝吓哭了。女主人只能赶紧把孩子抱走，觉得狗狗太可恶的扣666。这时男主人回来了，对着狗狗就是一顿臭骂。狗狗虽然回到了自己的狗窝，但它并没有安静下来，反而跟男主人对骂。男主人表示也拿他没有办法，显得十分无奈。女主人说狗狗是老公在他们没结婚以前就养着的，由于狗狗小时候受过伤，做了3次手术，男主人便对它疼爱有加。后来伤好之后，它就变得十分聪明听话，经常配合男主人做各种动作训练。但是自从结婚以后，狗狗就变得越来越喜怒无常。女主人在怀孕时还被狗狗咬伤过，她现在都不敢动家里的东西，狗狗对屋里的所有东西都占有欲十足，所以女主人只能请来动物专家帮忙。专家经过细致的观察后，找到了症结所在。婚前男主人把狗狗训练得很好，从此在狗狗心中男主人排在了第1，自己排第2。而女主人到来后，他主观地认为自己的地位高于女主人，因此对一切东西都充满占有欲。要想改变现状，只有让狗狗明确自己的家庭地位，首先就得把它的家撤走，也就是狗窝给它放得远远的，这样狗就会少了自信心。然后再把狗狗关进衣帽间，只要它咆哮就不让它出来。经过一系列的训练，慢慢的狗狗明白了自己的家庭地位，做回了温柔的小公主，变成了全家人都宠爱的乖狗狗。